本年度乐坛首张成绩表新城劲爆颁奖礼2023琴晚揭晓，一共颁发68个奖项，当中英皇旗下歌手就攞12个奖，成为大赢家。今年大有机会扫尽各大颁奖礼女歌手奖项的李杏艺 Jenny， 就是颁奖礼上面先拔头筹当选做歌后，仲同师姐泳儿、严明熙齐齐攞劲爆女歌手，而 Gigi 性感造型一样令人咁惊喜，着上低胸蝴蝶结大 show callie。而举行紧演唱会的张敬轩亦都不负众望，凭住隐形游乐场夺得劲爆播放指数歌曲同埋劲爆年度歌手。至于 Mira 唱将伊人就同林家谦、冯允谦分享歌王殊荣，齐齐攞劲爆男歌手，而 AK 就攞劲爆突破歌手，阿 J 就凭住 JM 单身狗获得劲爆我撑歌曲，而 Mira 就攞到劲爆我撑组合奖。星梦帮方面，除了 Gigi 大放异彩之外，姚卓菲亦都唔输蚀，连捧劲爆新媒体歌曲奖同埋劲爆跃进歌手奖。今年惊喜爆红的74岁歌手尹光，凭住大热歌曲 Dear Myself 杀入各大颁奖礼，仲攞埋新加入的潮爆神级歌王，佢今年真系人气爆表。